炒饭，香气扑鼻。有别于一般热炒店，这家位在新店的小吃热炒，老板开业超过20年，招牌的虾尾鲜香炒饭是最热门的品项。我店里面比较有名的炒饭，虾尾鲜香炒饭，这个是在去年我去参加那个全国农粮署举办的炒饭比赛，有得到优胜。里面特殊的材料有彩椒，然后还有虾酱，还有红葱头，然后味道炒起来有一个很特殊的味道，那个鲜味。老板的炒饭除了招牌的虾仁，还有猪肉炒饭、牛肉炒饭，几乎都是店里常客每来必点的品项。然后炒的都非常的香，非常好吃。它的炒饭是炒的粒粒分明，然后酱料搭配的很好，所以吃起来是不会腻的，小朋友都还蛮爱吃的。我每个礼拜都会来，因为我要上补习班。那你来都会点什么？肉丝炒饭，我觉得他们炒饭很好吃，而且他们大份就很大碗，就很够吃。他们的酱就刚刚好，不会太咸，或就是煮的刚刚好。因为我食量比较大一点，然后他们饭刚刚好，让我可以吃饱。事实上，老板在食材上也格外用心，更不藏私的跟大家分享他的料理秘诀。我们的虾仁啊，我们的虾仁我都是当天采购，然后买回来穿烫之后，然后冰镇，让它比较吃起来不像那么松软，让它有一个脆度。里面有加彩椒，是因为彩椒吃起来会很鲜甜，有一个鲜甜的味道。其实你不用过度去加味精啦，自然而然就有一个甜味出来。所以我在这个炒饭上面，其实很多顾客他为什么会回来吃，他们会觉得说很清爽，不油腻。老板除了热爱料理，其实也相当热爱公益活动，只要有休假时间都愿意去帮忙当志工义厨，帮助偏乡或是弱势家庭的孩子。为什么会来当厨师？就是因为当厨师我们都吃得饱，在社会上这样历练上，尤其看到这么多弱势，他们吃饭啊，包括食衣住行这样子，有时候真的很不方便啊。在我们当厨师上，我个人在我有能力的范围内，我都会去帮忙。这一碗碗色香味俱全的炒饭，不仅承载着老板对料理的初心，更希望能够因此和公益连结，将自己热于助人的理念继续传达下去。